妈妈，怎么了儿子？妈，赶紧走吧，不是说好了吗？今天去城里找我姐要钱。是啊是啊，大华，要不是你提醒我，我都忘了吧这事。妈，你看这次我要那么多钱，这姐能给我吗？再说了，我也不好意思跟她要啊。有什么不好意思的？是我生了她，要不是我生了她，她能找那么好的家吗？对，妈，你说的有道理，到时候你张口啊，妈。行行，走吧，走吗？哎，妈，弟弟，你们来了。露露在家。是啊，来坐吧。妈，别说这沙发坐着真舒服。是呀，儿子，比咱家木凳子舒服多了。你看这沙发多炫乎。是啊，妈，到明天我也要买一个。妈，这你们怎么来了也不说一声，我好去接你们呀。哎，妈呀，不想麻烦你了。肉肉，这次妈来是有点事儿想跟你说。是啊，姐，这次来啊是有点事儿。有事儿？妈，啥事儿啊？肉肉，你看你弟弟啊都20多了，在那村里跟他同龄人啊那孩子都会打酱油了。我这次来啊是想给你借点钱。借钱？又借钱？妈，你难道来我们家没有别的事儿吗？肉肉，这你弟弟这事也是大事儿啊。就是啊，姐，你看我这都多大了，连个媳妇儿都没有。闺女啊，我这次来就是给你想借点钱，在城里啊给你弟弟买套房子也好娶媳妇儿呀。妈，我弟弟他都多大了，你们怎么还吵我借钱啊？再说你看看他成天游手好闲的，也不出去找份工作。啊，姐，找工作？那工作是人干的吗？你就不怕把我给累死啊？是啊，肉肉，你看你们家这条件这么好，你就帮帮你弟弟吧。你们这次要多少钱啊？不多，40万。是啊，姐，这城里的房子比市里便宜，我们就要40万。妈，弟弟，你开什么玩笑？姐家不是开银行的，我家的钱也不是大风刮来的。再说了，你们在城里买房子，你们有钱吗？你们不可能什么都靠我呀。姐，你不能这样说，我可是你亲弟弟。肉肉，这阿斗啊工作那么好，年薪啊都几十万，这40万跟你手里算什么呀？妈，不是我说你们啊，我弟弟呢他成天也不上班，从我这儿前前后后拿了有多少钱了啊？拿了有20万了吧。但是呢车我给他买了，你这过分了哈，又要让我给他买房子。妈，我真的不是你的提款机，我家的钱真的也不是大风刮来的，那也是我辛辛苦苦挣来的呀。肉肉，你怎么说话呢？要不是我生了你，你能嫁你好的老公吗？就是现在啊不想管我们了。我怎么不管你啊？啊，前段时间你说你要买车，我二话不说我给你提辆新车。你现在你要买房子，买房子是小事吗？啊，你有工作吗？你有自己的自生能力吗？你有一点上进心吗？啊，再说阿斗他的工资是高，但也是我们辛辛苦苦挣来的，也经不起你这样挥霍呀。妈，你看看我姐她怎么说话的。肉肉，你现在在城里过得荣华富贵了，你嫌弃我们了是不是？妈，我哪有嫌弃你们呀，做女儿的我做的我觉得已经够多的了。妈，你自己好好想想，你从小就偏心我弟弟，好吃的好喝的全给他，就连上学都让他上不让我上。我自己呢勤工俭学把大学给上完，我自己凭我自己的本事过上现在的生活，而你呢一味的惯着我弟弟，导致到现在一点上进心都没有。妈，你这不是爱他，你这会害了他，会毁了他的。肉肉，你别说那么废话，这钱你借还是不借？妈，这一次我是不会把钱再给他了，我是不会再帮你们了。妈，你说我这有个弟弟，人家都说伏地魔，我看啊我都快成他妈了。妈，你看我姐在说什么呢？肉肉，你说什么呢？你弟弟虽然大学毕业了，你看你弟弟这样身板能出去打工吗？他能受得了吗？
妈，那你能养他一辈子吗？妈，反正我这次是铁了心的，不借。若若，你借不借？不借。不借是吧？妈，你竟然为了我弟弟又打我。妈，从小到大，不知道为了我弟弟，你打了我多少次。若若，我告诉你，这个钱你不借也得借，借也得借。你要是不借，我们就不走了。是啊，我们啊就不走了。妈，我就是不借。不借是吧？对，不借。这你们吵什么呢？阿德回来了。妈，这我姐夫回来了，他有钱，给他要。妈，不是，妈，你们这意思是来借钱的呀？我走到门口我都听见了。是啊，阿德，你看你弟弟都20多了，到30岁的人了，到现在两个对象都没有。我呀是想给你们借点钱，在城里啊给你弟弟买套房子，也好娶媳妇儿呀。不是，妈，你说说你，这大华也20好几的人了，有手有脚的，可以自己工作了呀，怎么老是找我们借钱呀？姐夫，这上班啊多累啊，我这坚持不住，再说我这身子骨那么柔弱，反正我不去。是啊，阿德，你看你弟弟啊从小到大什么活也没干过，怎么去上班呀，多累呀。妈，你也知道这我弟弟从小到大什么活都没干，这不都让肉肉干完了吗？是啊，妈，你自己心里不清楚吗？这还有，妈，这你们一次两次来找我们借钱，怎么着还让我们管他一辈子啊？这还有，我弟弟说上次要买车啊，那钱不都是我们拿的吗？几十万了吧？我都说了，这我弟弟都好几十的人了，这再不出去工作，怎么着一天在家闲着，这以后怎么办呀？这难道你真让他当一辈子废人呀？啊，这哪个小姑娘敢嫁给他呀？这我弟弟一点责任心都没有。还有，妈，你偏心的也太多了吧。妈，你不能这样惯着他，你现在已经把他给惯坏了。大华，你姐夫说的对，你20多的人了，出去找个工作吧，别再这样了。是啊，大华，我们之所以有现在的成绩，也是通过自己的努力打拼过来的呀。你说你成天这样颓废下去，哼，有什么用啊？妈，那干活那么累，我可不想干。再说，我学历也不高，这有人要我吗？大华，这工作的事你别发愁。要不这样吧，你来我们公司上班，从啊基层做起，我呀一步一步看你成长，怎么样？是啊，大华，你姐夫都这样说了，你呀就去你姐夫那上班吧。行，我试试吧。哎，大华，这就对了，这以后啊别再这样了，这凡事啊都要通过自己的努力，不要一味的索取，知道吗？大华，这你姐夫说的对，以后啊在你姐夫公司上班好好干，别给你姐夫丢人。知道了，妈。阿德，谢谢你，你说的这些话点醒了我。我呀是重男轻女，我不对，以后啊我要好好对肉肉的。妈，你的这样想真的太好了，这肉肉啊小时候受了太多的委屈了。肉肉，是妈对不起你，你啊别记恨妈。妈，我从来没有记恨过你啊。阿德，肉肉，如果没什么事，我们呀就先走了。妈，我送送你们吧。哎，别送了，那你们忙吧，我走了。行，妈，慢点啊。慢到了。阿德，谢谢你能理解我，今天要不是你早点回来啊，我真不知道怎么办了。哎，肉肉，这谢什么呀，我们都是一家人，再说了你家那条件啊本来就不好，这我们帮助他也是应该的呀。哎，帮他真的也得有个分寸，不然真的会害了他的。哎，是啊，这希望大华呀能知错就改就行。看他的表现吧。哎，是啊。阿文，你回来了。大美啊，你这是什么呀？买了一点卫生纸。你不昨天才买过的吗？
怎么今天又买？不是用光了吗？所以又买了一点回来。那么快？你是吃了吗？没有，大美，现在纸不都质量不好吗？我就多买一点。那行吧，现在也不早了，早点休息吧。行，大美，你先去吧，我等会儿啊就去。行。大华，怎么了，大美？这都几点了，你怎么还不去休息啊？我想点事儿，我等一下就去休息。哦，那你快点啊！啊，行，你先去休息吧。喂，老公。怎么了，大美？你快下班了吗？啊，这马上就要下班了。那你等会儿过来接我吧，咱们一起回家。行。那行，那等会儿你下班了就赶紧过来吧。大美啊，等一下我要去超市买点东西，到时候我再去接你行吗？买东西？买什么呀？这你就不要管了。嗯，那好吧，那你快点啊。行。昨天不才买了纸吗？你这怎么又买那么多？大梅啊，这不是超市搞着活动吗？我这买多点，有备无患嘛。那行吧，反正买都买了，就留着吧。行，大梅，你肯定饿了吧？我去做饭。老公，你在里面吗？我在呢，大美。你怎么还反锁门啊？你快点儿，我快憋不住了。大美啊，我在公司啊，上习惯了，这锁门啊也是顺手的事儿。行，那你快点儿啊。啊，行，出来了，出来了。哎，你快进去吧。这大黄难道又去上厕所了？他怎么总是半夜去上厕所呀？还买了那么多的纸回来，他是不是有什么事情瞒着我呀？不行，我得去看看。这怎么又给反锁了呀？幸亏我这儿藏了把钥匙，我今天倒要看看你在里面干什么。大美，你怎么进来了？大华，这血。大美，你别担心。这没事的，走，我先扶你回去。走，大美。
大美，大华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这怎么会有那么多血呢？大美啊，没事儿，你不用担心，我啊只是上火了，流了一点血而已。你别骗我了，那哪是一点血呀？我都看到了，那么多呢，你这到底怎么了呀？你给我说实话。大美，没什么事儿。我啊，前阵子去医院检查，初步结果呢是得了鼻咽癌。怎么会这样呢？你身体不是一向都好好的吗？大美，你不用担心，这只是啊初步诊断，这没事的。这怎么会没事呢？那都流了那么多血呢，再说了，这可是癌症啊。什么都别说了，咱们现在赶紧去医院给你看病。大梅，不需要去，我这病啊还没确定呢，咱们现在去啊，哎，花钱太多了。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还在想着钱？你就算有再多的钱，你没有一个好的身体的话，那钱要来有什么用啊？大梅啊，咱家的条件又不是不知道，这癌症啊还是别治了吧。你瞎说什么呢？我跟你说，我就算砸锅卖铁也要给你治这个病。你说你万一出点什么事，我怎么办啊？你可是我一辈子的依靠，我如果没有你，你让我一个人怎么活呀？我求你了，你给我去医院吧，咱们去看病。大梅，我真的不想拖累你啊，拖累这个家。我们是夫妻，哪有什么拖累不拖累的？你啊，别说那么多了，你这次必须得听我的。走，咱们现在就去医院。走。